筑梦起飞，欢迎收看由东风特饮独家冠名播出的第九季《中国梦想秀》。累了困了，喝东风特饮，东风特饮让梦想飞起来。今晚让我们继续感受梦想的力量，让我们掌声有请梦想大使周立波先生。有请今晚的追梦人上场。实在是穿不上去，对吧？你好，波波老师好，现场观众朋友大家晚上好。啊，我是周毅，周恩来的周，诚意的意，我来自苏州，我是一位西点师。哦，这个是你的助演还是你的？这是我的助演，他们现在身上所有穿戴的配件呢，都是我们来制作的。哦，你的助演很专业。谢谢谢谢。你能告诉我这个人是谁？波波老师是不是看得有点眼熟，是吧？不是，我在想，在你的心目中我就是这样的吗？这用什么做的？这个是用糖做的。用糖做的？对。因为这个是给波波老师的一个献礼，我希望他是波波老师展开您的双翅，然后带领我们扬帆起航。你就是我展开我的鱼翅。这个这种做法是不是中国的做法，对吧？不是我们糖葫芦的做法。没，其实糖最早起源还是在中国开始的，很多东西起源在中国，但是我们希望能够用我们更好的方法把它我们中国的特色的东西表达出来。但这个就华丽无比。谢谢。华丽，我能不能去看看我？可以可以，您可以上来尝尝看看周老师您的味道是什么感觉。用糖做的？对，他们头上的配饰全部都是用糖做的。可以吃的？可以的。你要不要？那知道人怎么办？你不会的不会的。哎呦，我真的没有这么难看的，真的。啊，是不是把我的鼻子搞得像排气管一样的？全部，这个也是糖啊？对，这个也是糖。对，所有一切都是糖。所有全部都是糖。你太厉害了！你把我做成这样，你花了多长时间？这个大概做了有半个月的时间。整个都是，而且是我们一个团队在做。不是一个人可以搞定。不是，我们是一个团队在做。甜的。做这个作品基本上是用了将近80斤糖。我有80斤糖？对，整整80斤糖。就这么一个啊？对。那很重了。是的，所以我们是专门。那他们姑娘们头上这个顶的时间长也受不了的。对，这个还是比较重的，头上的配饰。哇，这个要做多长时间？这个大概也是在一个月左右的时间吧。你团队有多少人？我们团队的话有100多人。这个布啊也是用糖啊？这个不是，这个是我们为了做得更像的话，用一个布料的话去表达它实质的一个衣服的材质。这个呢？这些是面的。有面？哦，你还有面？对。哦，这个是面塑。好，波波老师那个甜点也吃了，然后没有吃，我只不过尝了一下。OK，
好，现在那个我想跟您那个一起喝杯酒。哎哎，用糖做的，这个你都看出来了吗？我聪明啊。最近混得怎么样？很不错。好嘞，谢谢您。这个是完全是手工拉出来的，不用模具的哦。对对对，这个是手工用吹球的办法把它做的。那么就应该在这儿了，我们到这边。干杯！我们东方人喜欢奇异的技术，这不是你们西方人会的。看到没有？就是一个 whiskey 的杯子，要是你们西方人敢欺负我们东国人，嗯啊。原来你也是东方人啊！对，喂，你过来，你不要走，不拿群众一针一线。不是，我想分给助力团的，刚才他们示意我上来取的。我想现场的助力团和观众应该已经很饿了吧？哇，等待就精彩，我分给大家。一人发一盒吧，可以。这边还有吗？哦，给后面的弟弟妹妹留一点，他们坚持不容易。哎，好，大家保持矜持，保持矜持。我现在到对面去，好吧？嗯，好。我还有才艺没有给您展示，我们有一个拉糖片的工艺，还有一个把糖果变成气泡让它飞起来的工艺。我学得会吧？学得会，没问题。马上就学会，我们可以马上做一堂 DIY 课程，大家看吧。谢谢大家。哎呦，我上来看可以吧？好，可以。都是糖。哎，对。波波老师，一会儿麻烦您，哎，用您的双手，然后跟我们一起操作一下。用我的前腿，对吧？好。这两位是我们的两位大师，一个是潘树二大师，这位是陈海波大师。都是哪里人？啊，现在年龄这么轻都是广东人，这位是四川人。广东人啊，四川，我把手。哎，他们这是蔗糖。哦，蔗糖。对，这叫蔗糖啊。我们郭老师，请您夹在这边。对，哎，然后我来这边。夹起来。然后呢？好，有点痛。我们立起来。我们什么？我们立起来，对，然后下面。我们慢慢走啊。我们慢慢走，慢慢走。哇，有点烫。只要它温度可以的话，它可以一直拉。那它肯定到最脆的地方已经开始不行了，对吧？对，它只要脆了就不行了。那么我怎么办呢？我要这样走可以吧？同志们，拉到这边你们就是胜利啊！帮我们鼓掌。可以拉吧？我来让开，好，我慢点啊，可以走吧？是我的问题啊。把它接起来可以吧？是温度，它这边，它这边有空调风口，哇！你看都硬掉了，这是。好。哎，这个泡泡教教我们呀，泡泡。我先做一个给您看一下。装的氮气对吧？氦气。氦气，嗨。嗨。这个怎么可能？我们在自己做得了，我还背个气瓶出去。师傅没叫你动，不要动。你是他们师傅吧？啊，对。OK， 明白。对，动作要快，说时迟那时快，这个东西一定。这是一只健康的人的胃。这个人胃口也太好了。好，哎，感谢您。好，要不你可以感受一下。哎，我的，翻过来，这是我的助理。小心烫。人参糖精片。抓边上，抓边上，抓边上。边上烫还是？边上会凉一点。哦不，我要烫一点。然后你就抓。这个有几度啊？啊，这个大概90度左右。哇！没事没事，没事。没事。没有。小心小心。好，来。
这是我新来的助理。哎呀，哎呀，我们再来一次好了，再来一次。不走，就一个人要接这件事。哦，上海男人对美食啊，就是谢谢大家，爱满地。我们今天还带了一份糖果给您，我们四个人拼了一个月，然后做出来的一份糖果像。对，我今天收获很大，我这个通宵都核酸。揭幕仪式，3、2、1。它是用上万颗小糖豆，然后拼出来的一幅画像。然后周边这些圈圈的话，因为波波老师嘛，所以我们就用波波糖来做。哇，你这样会让我在组里面很难做，他们会嫉妒我的。波波老师，我并不羡慕，因为夏天到了，很快就没了。你考虑过夏天之后我会不会变成老年版周立波？不会，这个糖的话，我们最长的密封保存时间现在已经达到了25年。就是糖可以一直保持它的亮度，然后到25年，只要保证它的干燥就完全没有问题。那么完全保证它的干燥，它可不可以到50年呢？没有问题，我估计放个180年应该没有问题吧。那我就和日月同辉了。对，有一天这个拿出去就是古董，真的是古董，古董。当我和这个世界挥别的时候，但是我女儿一个人拎不，就这样。爸爸虽然去了，但是爸爸很甜蜜的走了。爸爸在另外一个世界等我。爸爸，我爱你。很好，我很喜欢你，至少我个人是这样的。谢谢波波老师。我现在到对面去，好吧？好。我想听听你以正式的方式谈出你的梦想，看看能不能帮到你什么。波波老师是这样的，因为我们中国有太多的年轻人，他们希望有一个展示他们的舞台，我们就去办这样的公益的一个比赛。周易所在的培训机构一直希望培养出真正热爱西点、有真才实学的年轻人。为此，他们创办了“我是主厨烘焙大师赛”，把从中发现的十多位烘焙精英送到国外进行交流学习，并让他们全国巡讲，把他们制作西点过程中的体会分享给更多的人，带领他们在国际的比赛上拿到好的名次，为国争光。蛮靠谱的。那么我们能为你做些什么？我们有自己旺在我们的苏州旺三有我们的研发中心，我们每2个月会有一个 DIY 的课程。哦，而且这个课程是全免费的。我希望今天通过我们中国梦想秀这个舞台，正式的向全国邀约全国的对烘焙有爱好的人来到我们的旺三研发基地，到这里我们会给您提供全套的学习。就是能带家属吗？可以。我要为你投票。大家觉得周易先生今天所表达的令你们感到非常愉悦的话，如果你们接受周易先生他有限度的、有格调的公益行为的话，请投他票。准备投票，5、4、3、2、1，祝你成功，开始。作为一个粉丝，我想给您一个拥抱。这样我就觉得274只能证明，不是说你怎么精彩，也不能说我怎么甜蜜，只能说明所有的人只要正常，对美一定是有向往。好，祝你美好的音乐为你送行，谢谢。
甜蜜的作品，帅气的西点诗，来自苏州的周易为我们生动地展示了甜蜜的幸福。我们祝福他能够继续将这样的甜蜜带给更多的人。欢迎登录微博、百度贴吧参与节目互动。感谢蓝天下官网、新浪网、微博、腾讯娱乐、搜狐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人民网、新华网、百度贴吧、手机百度、优酷、土豆网、腾讯视频、乐视、爱奇艺、PPTV、小超、看看、风行网、人人网、酷狗音乐、酷我音乐等平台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关注腾讯新闻客户。